这是一个公羊3500，左前门下边棱线的这么一个凹陷。这个车使用的是高强度钢啊，它跟这个铝合金不相上下。这种坑型啊，压根不需要什么分离器，直接上拉片拉出来就完事儿了。这种坑型不论你会不会凹陷修复，非常简单就能解决。先把这个漆面的水雾清除掉，然后呢，找着合适的拉片，再加上热熔胶，把它粘到这个坑的最深处，也就是这个棱线的最深处。一个棱线粘一个，不同大小的，只要是差不多拉力能把这边面积拉出来就行了。然后用这拉锤按照这个方式拽出来，活就完成了。想做到什么精细的程度呢？后续再继续完成。好了，完事儿。